这个散舞一共分3组，做一下动作分解。舞蹈部分第一组4个8拍，做一下。伞是先往左方向推，再往右方向推，脚是前后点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5、6伞转圈，7、8一定要用手指头托起这个伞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3、2的时候是左脚往前上，左手是往后扬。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，手一定要撑住这个伞。5、6、7、8。这个3、2、3、4稍微有一点难，就是你的这个脚，左脚往前上，这个手是往后走的。3、2、3、4，脚回正。5、6、7、8，这个动作多练习就会的。舞蹈的第2组是左手往上走，右手这个伞放在这儿，往左方向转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转正了。5、6、7、8，左脚往后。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，把伞放在地上。5、6起来。7、8，把手摊开。3、2、3、4，看一下这个手往左方向转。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，一定要一个手高一个手低。5、6的时候拿起伞。7、8把伞举起来。7、8。舞蹈的前奏和间奏就是一个8拍4个方向转，就是这个左脚往前走，左手是往后扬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这个动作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四个方向转，做一下背面。背面舞蹈第1组动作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看一下3、2、3、4，一定要左脚先往前踢。3、2、3、4，脚要回正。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舞蹈的第2组，左手往上扬，右手这个伞稍微低一点，左方向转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转正。5、6、7、8，这个脚一定要在后面。7、8，背上手。2、2、3、4、5、6，把伞蹲着放到这儿。5、6、7、8，起来把手摊开。3、2、3、4、5、6要转了，往左方向转。5、6、7、8，这个手一定要弯。4、2、3、4的时候，手一定要一个高一个低。4、2、3、4、5、6，蹲起来拿起伞。7、8，把伞撑开。7、8。舞蹈的前奏和间奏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舞蹈分解完了，谢谢大家。